着我一起前往冲绳知名景点美国村。从国际通教计程车前往中部美国村，车资大约5000日元。American Village American Village。这次是第2次到美国村，却是全新的印象与体验。2018年参与景点1日游，美国村只停留大约1小时。这次安排在美国村过夜，终于能够逛好逛满，吹海风、看烟火、吃美食，好好享受异国风情。塔可饭咖啡 Kijimuna 认明这个笑脸标记，藏在建筑的2楼。看似平凡的蛋包饭，却是真心会回味的美食。饭店楼下就是超热闹的商店街，各式美式建筑与装置艺术，让人感到无比兴奋。这里的商品充满美式风格，纪念品也是别具特色。买一顶帽子，穿上宽宽的上衣，马上入境随俗。女生的衣服也是非常好看，直接在这里失心疯买了好多衣服呢。2月前往还有一些圣诞节装饰，不确定是否为常态性设置，还有一些特殊的拍照背景，推荐给喜欢拍照的朋友。喜欢宝可梦的朋友可以在此玩上1天，借由线索自己找到宝可梦拍照景点。グルメ寿司市場。晚餐的营业时间为下午4点半开始，我于4点左右抵达，大约排5名妹，等候开店就可以马上入座用餐。平板电脑点餐，不懂日文也不用担心，看图片点餐超方便。种类很多，口味创新，平均一个人不到台币500元，能吃到职人现场制作的美味寿司，非常值得。马上来一盘经典款，
炙烧鲑鱼。用餐完毕后，发现外面已累积满满的排队人潮。我超爱冲绳海葡萄，这盘加点好几次呢。生鱼配上蛋黄，再撒上葱花，豪华军舰就诞生啦。AR Mall 必逛，走到宽广，商品种类丰富。除了超市好好买，Freepie 300元商店也是超推荐。周六晚上8点，希尔顿饭店前核定会释放烟火，释放日期依网站公告未准。详细的烟火释放地点在我的 Vessel Hotel Campana Okinawa 的介绍影片中。